可以活上千年的动物你见过吗？在整个地球上，可能所有的动植物都逃脱不了生死。在我们人类看来，生老病死就是生命的自然规律，任何人或动物应该都摆脱不了。那么事实真的是这样吗？这个世界上究竟有没有可以摆脱生死的物种存在？今天黑兔找出了世界上寿命最长的十种动物，跟各位领导一起来探索一下生命的尽头。大家好，我是黑兔，喜欢这类视频的领导，劳烦您帮忙点个赞支持一下，记得长按点赞三秒，给黑兔个霸气鼓励，谢谢。排名第十，金刚鹦鹉。它属于一种体型较大的鸟类，体型最大的金刚鹦鹉是其中一种名为紫蓝金刚鹦鹉的，它的体长最大将近1米，难以想象这种鸟的寿命可达80多年，个别的甚至有可能活到上百年。在大多数的鸟类中，一般体型较小的鸟类，比如我们常见的麻雀，寿命也就只有3年左右。金刚鹦鹉之所以能活这么久，可能跟它的栖息环境与生活习性有很大的关系。这种大型鸟类生活在亚马逊热带雨林中，它们的力量极大，特别是它的尖嘴，在荒无人烟的亚马逊雨林中长着很多硕大的果实，特别是棕树果。这种果子的外皮非常的坚硬，人用锤子也很难轻松地将其砸开，但是金刚鹦鹉却可以利用它强劲有力的嘴将坚硬的棕树果啄开，力量相当的大。作为一种生活在处处充满危险的亚马逊雨林中的鸟类，可以活到80年以上，当然也少不了金刚鹦鹉自身携带的一种特殊技能，就是百毒不侵。在热带雨林中有很多有毒的果实和花朵，可这些毒物恰恰就在金刚鹦鹉的食谱之中，它们主要就是靠果实果仁为主要食物。这些对人类来说是剧毒的果子，金刚鹦鹉吃了反而不会中毒。还有就是各位领导都比较关注的问题，这种大型鹦鹉非常聪明，有些品种可以模仿人类讲话。你如果身处亚马逊雨林深处，大晚上听到有人讲话，请不要害怕，有可能就是金刚鹦鹉。好，排名第9，大象。大象作为陆地上的巨无霸，活的时间久一点应该不过分。体型最大的非洲象平均年龄在70年左右，在所有的哺乳动物中，除了人类，大象可能是寿命最长的。在危机四伏的非洲草原，大象寿命的延长也得益于它们巨大的体型。在整个非洲草原上，大象没有天敌，虽然有时候也会受到狮子的骚扰，但是绝大多数情况下，大象是根本不用担心有动物去攻击它们的。巨大的体型为大象抵挡了绝大多数外来掠食者的攻击，不受外界的干扰，大象也就可以踏踏实实地长身体了。非洲象走起来看似缓慢，其实特别的快，它们的每一步都迈得很大，而且还是高抬腿。为了填饱肚子，大象每年要走上万公里的路，它们每年都要穿过溪流、湖泊、森林、沼泽。大象的一生就像一次慢性的巡视旅行，从出生起就要跟随象群不断的迁徙走路。在不断的运动当中，大象的抵抗力与人家天生携带的优秀基因为大象抵挡了很多病毒的袭击，也就是说成年大象得病的几率会很小。虽然也有少数病死的大象，不过大多数大象都是被人类给弄死的，如果不受人类的干扰，大象的寿命很有可能会上百年。第8名，大蜥蜴。在蜥蜴中有一种叫三眼喙头蜥的，寿命可达100到200年。这种蜥蜴是名副其实的活化石。科学家研究发现，这种大蜥蜴的祖先有可能是跟恐龙生活在同一个时期，它们可能是恐龙时代幸存为数不多的物种之一，是真真正正的远古生物。更意外的是，这种大蜥蜴竟然拥有第三只眼，是一种极为罕见的三眼生物。它们的第三只眼长在头顶的正中间，被称为顶眼。这只眼的结构与普通眼睛不同，不过依然拥有正常眼睛的特征。这只眼有视网膜与大脑连接的神经，可以确定的是，这确实是一只眼睛。不过它为什么会长出第三只眼，还无从得知。不过等到大蜥蜴步入成熟期后，这只眼睛就会逐渐消失。这只眼睛具体起到什么作用，还没有确切的答案。这种大蜥蜴可能是所有爬行动物中生长速度最慢的，它们的身体生长一般维持在35岁之前，最大体长将近1米。这个家伙通常都是夜间行动，白天一般都待在洞里，晚上才缓慢地爬出来寻觅食物。它们可以轻松地活到100岁以上，在所有的爬行动物中，除了乌龟，大蜥蜴就是寿命最长的。被人类圈养的大蜥蜴寿命甚至有可能延长至200年。好，排名第7，陆龟。在所有的龟类中，陆龟的寿命是最长的。其中有一种名为加拉帕戈斯象龟的，是体型最大的陆龟，也是寿命最长的。
这种龟的寿命可达200年。有句话叫千年王八万年龟，这句话其实想表达的并不是乌龟的寿命，这句话还有下半句，就是百年的兔子没人追。在古代主要就是拿来形容一些老奸巨猾的人。其实乌龟并不能活过上万年，当然甲鱼更活不过千年。已知寿命最长的陆龟就属加拉帕戈斯象龟了，有记录的寿命最长的象龟活了175年。它们的行走速度非常的缓慢，每小时0.3公里的速度。它们是食草动物，主要就是以仙人掌、草、树叶为食。最意外的是，这种龟可以长时间不喝水，在断水断粮的情况下，它们依然能坚持生存长达1.5年的时间，生命力非常的强悍。主要原因就是它们每次在喝水的时候，都会将一部分水储藏在自己的身体里。在它们的世界里，所有的行为都是缓慢的，这也包括新陈代谢。排名第6，公头鲸。公头鲸是唯一一生都生活在寒冷的北极水域中的一种大型生物，它们的寿命高达200年以上，体重可达100吨，体长更是超过了20米。这个大家伙的嘴可能是所有动物中最大的，它的嘴几乎占身体长度的1/3。它们游泳的速度非常的缓慢，大概每小时只会游动3到5公里。刚开始，动物学家估计公头鲸的寿命也就在60到70年。可就在2007年5月，科学家在一头长达15米的公头鲸的身上发现了一只长9厘米的爆炸鱼叉的叉头。从外观上来看，这种鱼叉是1879年到1885年的人使用的东西。科学家由此推断，这头公头鲸有可能在1880年就已经存在，一直活到了近代。经过这一重大发现，科学家不得不重新定义公头鲸的寿命。之后，科学家又对其他公头鲸的年龄进行了认真的测量，发现其中一头标本估计有210多年的历史。由此可见，这种大型公头鲸的寿命完全可以达到200年以上。据研究发现，它们90岁仍然拥有生殖能力。排名第5，红海胆。红海胆是一种生活在浅海水域的无脊椎动物，它们是地球上寿命最长的动物之一，可以存活超过200年以上，甚至更久。与其他长寿动物不同的是，一般情况下，大部分能活过上百年的动物都有衰老的迹象，可是红海胆似乎没有这种现象。它们可以永葆青春，几十岁跟上百岁的红海胆除了体型几乎没有太大的区别，功能一切正常，并保持着年轻的状态。虽然它们不能够长生，但在一定意义上它们确实得到了不老，是一种极为罕见的不朽生物。它们的生长速度极其的缓慢，当海胆22岁之后，每年几乎只生长1毫米，但是从不会停止生长，不过速度非常的缓慢。这种小型无脊椎动物依靠海洋中的海藻为食。在20世纪60年代的美国，这种海胆曾被认为是海洋中的灾祸。由于它们靠吞食海藻为生，人们认为它们在破坏海洋的生态系统，所以打算竭尽全力地将海胆毒杀清除掉。但是到了70年代，海胆突然出现在海鲜的行列中，成为了人们的食物，并且还被高价出售，海洋生态学家才放下心，认为海胆不会影响到海洋生态。好，排名第4，锦鲤。看到这里，各位领导有没有感到很意外？反正黑土刚知道的时候非常的意外，这不就是公园里的观赏鱼吗？很多人在欣赏锦鲤的时候一般都不会去想它的寿命，其实锦鲤的寿命可达220年以上，甚至更长。已知寿命最长的锦鲤是日本的一个名为花子的红色锦鲤，这条锦鲤生于1751年，也就是乾隆16年，死于1977年，整整活了226年，历经了2次世界大战。它不仅是最古老的锦鲤，也是有史以来最长寿的淡水鱼。养这条锦鲤的人是一个日本的博士，据他描述，这条锦鲤是从他母亲的祖母那里传下来的，到他这里，这条鱼已经被传了4代人了。为了验证这条锦鲤的真实年龄，科学家从花子的身上取下了2块鳞片，送到动物科学实验室里进行了长达2个月的研究，最终确定这条锦鲤确实已经活了200多年。在寻找这条鱼的长寿原因的时候，科学家意外地发现，同花子在一个池塘中的5条锦鲤的寿命也都超过了100岁。后来经过分析推断，可能是它们生存的地方水质较好等等原因，为锦鲤提供了一个舒适的长寿环境。排名第3，格陵兰睡鲨。它是地球上已知寿命最长的脊椎动物，它们156岁才成年，寿命可达400多年，甚至500年。这种鲨鱼从出生到搞对象足足要等一个世纪。格陵兰睡鲨是一种深海鲨鱼，经常游走在深达1200米处寒冷的水域中。格陵兰睡鲨的体重高达1吨，体长可达7米，牙齿非常的锋利。
它们的生长速度非常的缓慢，大约每年只能够长一厘米。它们的行动缓慢，虽然游泳速度不快，但是却是一个顶尖的捕食高手。人们曾在格陵兰睡鲨的体内发现了北极熊的尸骸，这种能活400年的老怪物同大白鲨一样凶猛，以海鸟、鱿鱼还有各种腐肉以及内脏为主要食物，非常的残忍。它们还会吃掉自己的同类。在格陵兰睡鲨的细胞组织中含有高浓度的毒素，也就是说这种鱼的肉有毒，不过被它们自己的同类吃掉并不会导致中毒。这种鲨鱼在国外被当作海里的清道夫，在整个北极生态系统中，格陵兰睡鲨属于顶级掠食者，它们几乎会吃各种各样的鱼，其中包括海豹与北极熊。好，排名第二，北极蛤，就是我们俗称的蛤蜊。北极蛤的生长速度比其他种类的蛤蜊要慢，这种北极蛤的寿命可达500年以上。由于生活在寒冷地区，新陈代谢减缓，北极蛤的生长进度会进一步放慢，等到夏季温度上升才继续生长。可能就是因为这种方式才导致北极蛤的寿命变得这么长。2006年，科学家在冰岛北部海岸挖出蛤蜊后，经过研究人员根据贝壳的年生长带推算，猜测其中一只蛤蜊已经有405年的历史。最初，一位英国的记者得知此事后，将这个活了400年的蛤蜊命名为明，因为这只蛤蜊的诞生时间就是中国的明朝。后来，科学家为了更进一步的了解北极蛤，对其进行了专项的研究，最后证实这只被命名为明的蛤蜊并不是400年的历史，而是惊人的507年。好，排名第一，灯塔水母。灯塔水母的体型非常的小，身体像一口钟，直径约为4到5毫米，身体是透明的。它们生活在热带海域，而且还是肉食性动物，主要就是靠吃浮游生物跟鱼卵为食。当然，作为水母，虽然体型不大，但是它也是有毒的。这种水母之所以被称为永生的水母，是因为这种水母可以从水螅体进行无性繁殖。通俗点说，就是这种水母老了之后，可以仅凭自己的能力进行分化转移，让身体重新恢复成年轻的幼虫，真正做到了返老还童。在理论上讲，它这种分化转移的过程方式是没有次数限制的，也就是说灯塔水母可以无限制地进行分化转移返老还童，在一定意义上它可能真的做到了长生不老。好了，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觉得还不错的领导记得帮黑图点个赞，谢谢。